会不会画森林？不会啊，那我教你好了，画一个三角形，一条曲线，一条波浪线，一条横线，再画一条曲线，涂上一点蓝色，涂一涂。小房子都会画吧？会画你就画一个，涂上一些自己喜欢的小颜色，是不是很有意思？再画几条不同颜色的小曲线、小线条、小形状、小竖线、小图形，颜色越多效果越好。画一条竖线。几条小斜线、小树枝、小树杈就画好了。同样的方法再画几个，点上一些小点点。森林里的小房子画好了。下课，我的小可爱。